定义神射手，预备，轻轻的就可以射出去。对，好，我失败，没有成功。因为我射太远了。这样射太远，让你站近一点点。哦，可以往前面一点点。好。就这么近。啊，这样直接射了。要怎么用呢？这个给它装进去，对。嗯，那个是这里有一个洞，要给它装进去，对。然后要怎么样？又掉出来了。嗯，战斗，战斗吧。好，准备发射。无信义神射手，好，准备了没？对准，哇，成功，还要两只，哇塞，给他射中了耶！这真是无敌超人是妈妈。嗯，这个无信义神射手，准备射击。哇，又成功了！你越来越厉害了。这我也会玩飞镖吧？大飞镖是大人玩的哦。对啊，因为它很尖。哇，没有成功，太臭屁了。后面很尖吗？嗯，对啊，那个要长大一点再去玩。因为那个很危险的。它尖尖的，要很注意。要小心。对，要小心就好。哈哈，哇，你失败了。为什么我射到这么深？因为你都往上射，要射平平的，知道吗？你看你有射平平的吗？没有，我射到这里。好，哇，哇， yeah! 成功。好，再拔起来，再一次，滚，要拔红色的地方，把门压住，这样子。